20年来最大的全球最有名的红酒诈骗案，一个华人，美籍华人，他试过在美国很多城市做这样的事情，但他都没找到契机，没找到机会，他在潜伏。他在早期他一直坚持做一件事情，就是他会参加红酒拍卖会，但是他买过的酒没有超过100块钱美金呢。他在干嘛？他在学习。然后突然有一天他觉得他准备好了，其实就是关键，就是他出了一次手。出了哪一次手呢？他在一次拍卖会的时候，一次买了一个好像是25万美金吧，我如果没记错的话，买了一个这个价格的葡萄酒，当时还上了当地的算是新闻，不是大新闻，就是类似于网络新闻或什么。红酒这个圈子很少会有新人出现，它永远都是固定的一群人。突然有一个这么年轻，然后又有华裔背景，然后东方神秘这种出现的时候，他把自己包装的是什么？就是他是一个中国非常有名家族的二代，并且他所有的财富跟钱来自于家族的信托，就是有点类似于国外我们欧洲说的 old money 老钱。然后他最牛逼的一点是什么？是所有的人跟他喝酒的时候，他都能够盲品，这是他的天赋，他绝对是个天才。为什么？他能够盲品出这个酒的产地和酒庄。听起来好像电视剧里很常见这样，在现实生活中你可以问任何一个懂红酒的人这件事情有多么的难。因为你要知道法国，咱们就说我比较喜欢比如勃艮第的酒，勃艮第每个酒庄跟每个酒庄之间它有很多很多的酒庄，这酒庄跟酒庄之间相差可能就是30米。30米可能说这个酒的这个可能生产种葡萄种植地的土壤坡度可能就差个几度十几度，但它酒就是不一样，包括这跟酿酒工艺肯定有关系啊。他就能做到每一款酒都能精确的说出，他就凭这一项技术跟这一个故事，还有他对所有的人他都是面带微笑，他让每个人都觉得特想要接近他。所有的牛逼的骗子都要有非常强的人格魅力，比如大家有比较有争议的，比如贾跃亭啊，还比如很多很多其他的，这些我就不说了。就是你如果见过他本人，你就知道他不是一个骗子，他是一个非常有人格魅力的人。这个人格魅力这个东西，我跟你讲，这些人交的这个钱不冤。你没有见过这样的人，你不明白人格魅力。最就是这个人最大的财富，就是跟他的出身跟他的其他学识都无关。而且你想他能够做到盲品，他除了有一些天赋，我觉得他肯定首先有一些方法，有类似于魔术或托的方法，咱不知道，因为我是这么判断的，因为我觉得我舌头也挺敏感的，咱也专门学习过，但我觉得很难。我跟很多人交流过这件事情，你了解了你才知道它有多难，但他能够做到精确，他肯定有一套方法论，咱不管。因为这些他包装的一切，迅速他吸引了一批人，这里面最主要的他两个贵人，就是两个好莱坞的导演，其中有一个就是好像是拍速度与激情吧还是什么的，咱不重要了，就这两个导演。然后因为这两个人的相信给他进入迅速，因为红酒说了，红酒在那个国家那个地方它是一个很小的圈子，而且他又很大方，然后马上他成立了一个就是红酒的这么一个俱乐部，算是一个很小众的。这个俱乐部里就做一件事儿，比如说每周或每个月举行一两顿晚餐，然后每个人需要带一瓶酒，而且你必须带好酒，因为如果你带的酒不够好，或者觉得你很自私，你是来蹭酒的，你就被推出去了。他作为这个所谓的主理人、主办人，每一次所拿的酒都是说白了都是康帝，就都是酒王。那一瓶康帝按照现在市场价来说，最便宜的也得6万吧，你找人买8万，那还是不好的年份的，好的都得10几万、20万，甚至几十万都有。他每次拿的都是非常稀少的，而且他不是开一瓶，都是开好几瓶，所以他豪爽的这种状态。因为欧洲人跟西方人其实还是比较精致的利己主义，他表面上会很善良，对动物啊，对什么，其实他对钱上他们都是 AA 等等，他不是中国人那种，你知道吗？为面子大方那种，所以迅速的就大家就信任他了。然后紧接着他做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事情，他跟一个名不是特别有名的拍卖行合作，专门卖他收集到收藏的所谓各个酒庄各个难买年份的老酒。然后慢慢的这个拍卖会做了几场以后，他的名声越来越大，这个拍卖行也因为卖他的酒跻身为世界第一的红酒拍卖行，超过了苏富比，超过了这些老牌的这个拍卖行，因为人家还有字画什么，在红酒这个里面，这个拍卖行就做这一项就超过他们了，因为卖的都是大酒，就是特别好的年份特别牛逼的酒。这个人一直做这样的事情做了很长的时间，没有人拆穿他的身份，没有人质疑，就是广交亲朋，眼见他朱楼起，眼见他宴亲朋。直到有一个事件爆发，就是导致他出现问题是什么呢？有一次在拍卖会上的时候，现场在要拍卖这个酒庄的酒的时候，突然有一个人站起来说，我要求你们现在下架收回所有这个酒庄所有拍卖的酒。为什么？说话的这个人就是这个酒庄的继承人老板，一辈子就喜欢跟研究葡萄酒。他发现这个人这个酒他的酒庄的酒是假酒的时候，其实特别的简单，
他看这个拍卖行的这个里面的这个图册的时候，他发现里面有几个年份特别老的年份，比如1960几年或什么，但是他的酒庄从1970几年或1980几年才开始做这款酒，1960几年的时候就是他自己家里边，他的家里的祖辈根本就没做这款酒，然后就这么简单发现的。那你说白了，我如果做是一个精明的骗子，特别精致，能够骗这么多的有钱人，包括这帮人都是家里面买了几千万上千万美金的这个投资做红酒的人，他一定是有鉴别师，他懂酒的。但你恰恰想错了，这些人真正他根本，我跟你讲，他们都不懂，他们就是圈子。真正被骗的人不是那些完全不懂的人，他不会被骗。在这个过程之中，然后他发现这个事情就是特别简单的，就是我根本没生产过这款酒，然后你就觉得这可笑吗？这件事情。但是那些有钱人根本就不考证，而且他们买了大量的这个酒。但这个庄主发现这件事情以后，他根本没有觉得这个人是个骗子，他还跟这个拍卖行下架了这个酒以后，然后这事儿不传开了吗？他就，然后拍卖行就跟他说了，我卖这个酒就是他自己的收藏，我们不知道真假，我们不承担这个责任。他说，那你帮我约这个人，我想跟他聊聊。结果这个人马上第一时间就说，那明天吧，咱们就见面约个饭局。见面在吃饭的时候，这个人一直在试探，就是这个庄主一直在试探，就是他觉得说，哎呦，这么优雅，这么圈内这么有名的一个年轻精英，而且这么懂红酒，喜欢红酒，他也很喜欢他的人格魅力，他觉得他是不是被别人骗了。然后他表，这个人跟他说的就是，我买了很多的红酒，我肯定这个里面会有假的，但是我从来没有一一鉴定过，因为我的收藏实在是太庞大了，我真的没有这个时间。所以如果出现了这个问题没关系，我愿意原价他多少钱买的，我愿意所有的，我愿意回购这个酒。然后这个人相信了，而且他出了这事儿以后，然后依然跟这拍卖行，然后还在卖他的酒，而且卖的也很好。结果越来越多因为这个事情买了他酒的人就开始去找这种，有一个特别较真的专门去找这个鉴定师去鉴定，结果发现他的这个收藏里面有几百万美金的酒是假酒，而这几百万美金全是从这个拍卖行从这个人手上买的，那这件事情就不一样了。但这件事情因为这个领域它很难取证，因为你这个东西，你跟拍卖行合作，你提供酒，拍卖行鉴定或什么东西，双方中间就跟文玩这个古玩市场是一样的，你打眼了，你买到假货了，你得认栽。红酒也是一样，你不能说白了出去说，我操，我是个傻逼，我被这人骗了吧？那你以后在这个圈子，说白了，你十几年收藏你建立的这个名声，你还要不要？你我要的身份不是赔不起这个钱，我心里可能骂你是傻逼，但是我大哥的形象不能倒啊，所以大家都不说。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包括我说那个骗子，很多人就是明明被他骗了钱，数额这么大，但是他们不报案，为什么？他们不想承认自己是傻逼，脸丢不起，赔点钱没事。这就是为什么很多骗子能够成功。我跟你讲，骗子骗穷人的钱绝对是特别傻的一件事，因为那是人家的棺材本，那是人家的所有，那钱比他的命重要太多了。你骗了他的钱，你骗了他2万块钱，他真的，他不光跟你玩命，他他妈天天去闹你，天天在派出所，你不行你必须得怎么样，真的是这样。但你骗了有钱人的钱，我跟你讲，他们根本不会去说这个事儿，因为他们丢不起这人。所以在这个过程之中，然后你知道吧，又有很多人发现了这个东西，然后哎，越来越多人发现这个事儿，但是包括 FBI 都注意到这个事儿，但这个事儿他没法取证，他不好证实。结果就在一次，就是对他进行了2次询问以后，哎，你也没法证明这个事儿。结果就在去他家找他进他家的时候，发现所有的这些酒瓶啊、酒塞啊、包括一些造假的标啊，所有的这些东西全部在现场，而且当时他在睡觉，人赃并获。就他没有做任何的掩饰，他也没有单门找个房然后怎么样，而且并且发现这个人的账户上，他已经最起码他已经欠了可能几千万人民币的债务，现有的能够发现的，他一直都是拆东墙补西墙，然后以各个方法等等，那些都是，但他生活的很好。大的骗子都是用，你记着，他不管欠多少钱他都是大爷，他生活的非常好，光鲜亮丽。然后最后这个事儿好像的结果就是因为这个事儿，然后说，哎，那你这个罪名成立。但是就到这样的情况之下，他当时最早带他进圈的这两个大哥都始终在这个证据面前都说，啊，他一定是被骗了，他有很多真的酒收藏，他一定，他不是一个专门去做这样的事情。为什么？你说这个人是傻逼吗？我觉得有两点。第一，他对这个大哥肯定确实为人处事不错，这就跟我那个朋友骗我以后，我始终在派出所门口我都觉得他肯定是被别人骗了，这就是牛逼的，做人做到位了。当然第二还有一个最主要的一点，就是后来发现这两个大哥被他骗的，因为他们下面有餐厅啊，有相关卖酒的这些东西，从他那儿进了大量的葡萄酒，都是几千瓶，都是贵的酒。那如果他们说，我操，这个人就是骗子，那这些酒卖给谁？说白了，这个酒最终是不是骗子，就是真酒假酒不重要，最重要的是他得找到人接盘。
那这个事情也同样的东西有一个特别有意思，就是你说那些所谓的懂酒的，你身边的那些，咱不说欧洲的，咱就说国内的这些，你认为懂酒的大佬也好，专家也好，你觉得他们真的能喝出那款酒的年份真假跟好坏吗？肯定不能，他们买的大部分的酒都是个面子。我相信某一款他经常喝的，他肯定知道区别。但你知道葡萄酒这个东西，它有一个东西，就是特别是你买老酒，你买一些贵的，你买之前，哪怕你是从拍卖行买的这个酒，你在开封喝到嘴里之前，你看我如果之前在法国发的那个视频，就是当时找到了一瓶，在锅炉房找到了一瓶天才酿酒师死前的一个作品，勃艮第的，结果喝的时候，我的感觉就是那酒坏了，那没也没准那酒就是那味道，到了年份，它陈年可能对不了，就是。你不能确定这个事情，因为酒的变化随着温度随着品，这也是就跟你记着啊，所有在收藏里面能够长久做下去能够火的东西，它一定有一点，第一就是这个资源是稀缺的，第二它有不确定性，它才有魅力。